都能站直。这不是，你看这高一点的刚刚好。哎，还是可以哈，啊、看着那么小，但是还是能站直。对，你看这床坐上，这都是可以的。床坐上去，哎，不错，你这个整的还挺好啊。这个冰箱50升，55。55，嗯，55的冰箱，嗯，双缸洗衣机，还可以甩，半自动的，我觉得在外面用半自动省水啊，对，主要要考虑省水，衣服少就少拉一点水，哎，对，看着小小一辆车，但是整整齐齐，睡得也舒服，家电也齐全，柴暖、冰箱、洗衣机、空调呢？空调没有，电风扇空调暂时没有，有风扇，不过在这边用不着，风扇都用不着。对，车整体高是多少呀？两米二哈，对，哦，都站得直。这边整了一个拓展板，然后这边就是放一些杂物哈。对，抽屉，你这个抽屉有多长啊？这抽屉应该是48，好像是。48长哈，对，宽度这抽屉也就是40不到的样子、啊。那你就是只有到这个位置哈，对，到这个位置。然后那个里面是座椅吗？是空的还是储物？空的，就是储物的，像发电机呀、啊，还有一些那个什么吸氧机啊，都在里放的、哦，就是不常用的东西。不常用的就相当于是个储物了。对，就是储物，这箱板下边。哦，那你这全是自己改的呀？对。你改了多长时间呀？我这个。两次改，我第一次改了1个月，第二次改了15天。哦，那你总共花费了多少呀？总共花费包括电源我的1万多一点。总共才1万多一点？这都没有花钱，这东西都是我家里闲置的。哦，闲置的东西哈。最起码就是电源，你像6400，然后太阳板2000，这就去8400，然后再包括就是、哦、啊，这次个发电机我新增的。哦，这是我新增的发电机跟那个吸氧机。哦，那这冰箱都是以前弄的。哦，那就这顶上装了一个600的太阳能。对，自己装的。对。哦，600的太阳能，还有3度电，那个电池是那个星兆蓝的，星兆蓝移动电源。移动电源是3度哈。3度2，3.2度电。对。然后就是6000多块钱哈。对，6000多。哎，我觉得你这个买的挺便宜的。水是固定在这个位置的哈，对，我这然后用了一个卡子，对，哎，你这个，你看，如果说我要灌水的话，我可以把这卡子这儿挪开，这样，取下来哈，然后这也是固定，起到固定作用，啊，把它颠嘛，本身，对，车上就是要特别固定，对，都得把它固定，这边一卡，对，这样一卡 ，OK 了，然后你还有一个自行车哈，对，最后一公里，交通工具也有，最后一公里的交通工具也很重要，有时候。对，哎，感觉里面还挺宽敞的，挺宽敞。你这个起码有1米2，对，1米2哈，我感觉就有1米18，准确的说。哦，1米2，一个人睡着宽宽松松，啊，没问题。前面还有那么大的活动空间，对，做饭不落地。哦，做饭不落地就直接啊，所有的东西都不落地，都放在这板上就可以了，再造上在这儿。哦，造在这个位置哈。造在这儿，然后我这煤气罐藏在里边了。煤气罐在里面哈。然后我这，你看这有个口，我一看，给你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学习一下。学习，我这个口，看这口了吗？这煤气罐调料也很全。煤气罐看到了吗？5公斤的。哦，5公斤的一个燃气罩哈。对，燃气罐，煤气罐。那你取的话是从这个前面取哈？啊，对，如果说我要灌煤气，因为我得1个月40天才灌一次。对，一般有一个。不经常灌。哦，对。人家灌的话，得把这垫子拿起来，把这盖儿撩起来。这个是可以掀的。这可以啊，这是活的，这是活的。哦，活动的。哦，对，活动的。活动的还好。这是活动的。然后一个灶哈，做饭足够了。五星灶足够了。然后还有一套小灶，啊，这种小罐儿，这种小罐我有6个，这属于备用。你这顿饭没做完饭呢，用完了怎么办呢？也可以用它。哦，对哈，这里边还有小箱子，还放。这单是2套备用的。啊，对。底下放菜，上面放。对。你这调料还蛮全的。啊，还有电饭煲。还有电饭煲哈。嗯，电饭煲。在里边。哦，看到了，电饭煲，高压锅、炒锅，然后这边放点粮。米面。米面这边放点杂交。哎呀，你这个弄的。
啊，都很好抽啊，很好抽，都很好拿，你看。这样可以、啊。还有米啊，很，哎呦，我感觉。这是菜板、啊，哎呀，好方便啊。然后这一箱呢，我是洗漱的。哦。这个是放鸡蛋，放一些小调料。哦、啊。啊，这个箱呢，就是放一些小的锅碗瓢勺。足够了。啊。这厨具这一块足够了。对。啊、哦，实际上这样不用总是搬来搬去，就很方便哈。对，省很多事情。就省好多事。嗯，而且你这儿。这个地方下雨也不怕啊？啊，小雨的情况下，在这做饭不影响啊。下雨不影响。对，比如有太阳晒啊，都可以管点事儿。啊，对，哎，那你这儿弄个帘儿，还可以当那个什么？护卫帐更好。弄个加一块布一圈就可以了哈。对，我这就自己没必要弄房子。啊，对，也挺好的。现在比如说，你要是我平时要是说，阴天下雨做饭吃饭，我就把它折起来。哦，再一个就是咱这地方有时候就简单的，像煮点水饺啊，吃个火锅呀，哦，就在这里吃简单的，煮点方便面的都可以。哦，还挺宽敞的。啊，对，这小桌这也是活动的，这可撩起来。哦，也可以立起来哈，这底下也可以放不少东西嘞。啊，对，就是这。你这是个什么？哦，饭桌。吃饭桌。对，通常用不着哈。啊，拿到外边的。哦，通常也用不着，你这儿就可以用了。我一个人，那后边就咱后边足够了。哦，走的时候就是这样一收哈。走的时候，对，就哎，好了。哎，你这个弄得好，你这个弄得好，这就可以了。嗯，也看不出来外面。光都看不出来，就这一收就可以了。嗯，一收就走了，走哪里也方便。对。